你要送去的要求啊？不是，我要学电机的。会有他吗？你们？对啊，会有他。我要多一个人。电机有开课。过去吗？就是什么数位通讯那个啊。同一个人，同一个课是。同课每个那个老师不一样。其实我觉得他还不错啊，只是要有不是啊，对啊，他我在那个，然后讲到那个180，他好处就是他的，啊，你讲话挺很急。年尾嘛，赚钱了嘛，年尾啊，年尾。哦，年尾好像不会在学校。年尾不好。好巧。切换。